他家也是我一直想拍的平价烘焙店，选了10款产品，68.9。你别说，这品种还真不少，这价格怎么连个2位数的都没有？有 topping 的肉桂卷是这价？终于看到一个上霜的，但我不买，就挑这些吧。开始之前呢，值得一提的就是他们家给每一个都给了包装，并没有因为它价格便宜把那个打包的那个成本降下来，我觉得这个非常好。咱们先从这个开始吧，因为它都流出来了。生巧 Q 麻薯塔，这里面应该是有一块麻薯的。这在哪蹭到了？麻薯吃完了之后，它旁边就是普通的蛋挞、可可叶和可可粉。它可可叶刚才流出来了一点，中规中矩，一个6块8，就把蛋挞先吃了吧。它这个拿的时候呢，它是有点温度的，那个在保温箱里。这是他们家的经典蛋挞，这上面的这种焦褐色就看着让人很有食欲啊。酥皮感觉也不错。这个蛋挞的味道嘛，我觉得是比较适中的，就是好多是过于甜的。这个呢是5块8，比刚才的生巧的那个便宜1块。接下来我们吃一个偏咸口的吧，芋泥松松碱水堡。这个是肉松，然后外面是一个碱水。它这个个头不大啊，这一个也是6块8，基本上都是不到2位数。咱们尝一口。里面是芋泥馅儿，然后它会偏这个前半段一点，后半段的话就几乎没有。但是6块8又是碱水又是肉松的。我觉得它芋泥稍微少给了一点，我也能接受。但有一说一，这个碱水它不够韧，我觉得如果是好的那种碱水的话，应该会更韧一点。接下来再吃一个芋泥的吧，抹茶芋泥麻薯。这个要加热一下的话，它应该能拉更长的丝儿。这馅料我觉得是 OK 的，这个也是6块8。他们家的芋泥都不会特别甜，然后抹茶的这些产品，我觉得甜度最多有个3分吧。接下来我们吃可丽芝士火腿包。其实它包着的时候，这个外面这个蛋皮，我就特别想看一下里面到底是什么样的。咱们先把这个蛋皮撕开吧。它外面裹了一点这个沙拉酱，然后把这个蛋皮盖上，里面是一整条面包，那个火腿应该是在这个面包里。咱们还是复原它原来的状态，咬一口吧，好吧？有一片火腿，有一片芝士。哇，不得不说，这个整体的味道还是好吃的。它这个火腿和芝士也是一直贯穿到最后了。这个是目前最贵的，9块8。这个我很喜欢。接下来吃整颗草莓乳酪球。整颗草莓乳酪球，确实一点没提碱水的事儿啊。这一个也是6块8。我还是决定给大家掰开看一下。它的馅儿呢，主要就在这上面，我以为中心也是呢。那掰开看完了之后，我还是咬着吃吧。哇，它上面这个草莓的乳酪里面竟然有草莓肉，草莓乳酪的那个草莓味儿还是蛮浓郁的。
不错不错。我真的发现这个平价的这些烘焙店还是蛮能给我惊喜的。接下来我们吃提拉米苏肉桂卷儿。哎，它这个上面蹭掉的一点是蹭到盒子上了啊。说实话，肉桂卷和提拉米苏相结合的，我这个是第一次见，所以我毫不犹豫就拿了。它旁边还有一个开心果的，开心果的就比较普通了。这个7.8块，我的天哪，太夸张了！尝一口吧。说实话，这个中间的层次稍微有点少啊，所以它这个肉桂应该是加进去比较少。又咬了一口，发现在这个价位，这个肉桂加的其实也还行，而且上面这一层奶酱还是蛮厚的，比我想象当中要厚啊。提拉米苏的味儿确实是相对来说有点淡。抹茶牛乳麻薯包，咬了一大口，只看见麻薯了。抹茶味确实浓郁，这一口只有苦味。终于咬到抹茶的酱了，它这个应该是从顶上后加上去的，但该说不说，这个酱有点少了。麻薯倒是量挺大的。这款的酱太少了，这款我不太推荐，太苦了。但是我觉得如果喜欢苦抹茶面包的，应该会喜欢这一款。接下来最后剩2个芝士的芝士爆浆碱水球，我还是撕开给大家看一下吧。好的，它芝士又是在表面的这一层，里面是几乎没有的。看。但这个也是这一期所有里面最便宜的，这个只要5块钱。所以其实严格来说，它就是一个碱水球，芝士的味儿稍微有点淡，可以说是没有，就有一点点咸味儿。最后吃这个芋泥芝士三明治。最后一个拿它的时候和他们家的几个可颂比较了一下，我把这个拿上了，我感觉这个应该会挺好吃。这个6.5块，中间有一层芝士，然后旁边有一些沙拉酱。我可以明显的尝出来，这个芋泥的馅儿是比之前的芋泥是要甜的，明显能吃出来这个更甜一点。但你别说，这个真的挺好吃。最后总结一下，还是那句话，我感觉大家这样卷一卷，价格挺好的。然后每一次说价格的时候呢，都有人在这个评论区跟我抬杠说啊，这个就是我说便宜，然后他说这个还是算贵了。咱们找一个比较统一一点的，就比如说超市里面的这些烘焙的价格，去跟他们比一下的话，这些现做的能有这个价格，我觉得还是非常不错了。饮食训练，想练就练。